过年了，大家都会回去过年，明星也不例外。这次小编说的是唐嫣和罗晋夫妇，在除夕的时候，两个人是特地的晒了一下恩爱照，抛洒了好大一份的狗粮，献上了一群群的粉丝和观众。此次罗晋带唐嫣回家，公婆自然高兴得合不拢嘴。村民们知道唐嫣和罗晋这两位明星要回来的时候，是一个个高兴得很，脸上都洋溢着笑容。他们都是想看看这两位大明星，毕竟大众对于明星的看法还是很崇高的。可以看得出，罗晋老家里的那些村民们是十分开心，他们早就在一边拉好了横幅，横幅上是写着欢迎之类的话语，他们夹道欢迎。看得出来，罗晋在村民心目中的地位还是不低的。